大家好，我因为一些家里的原因呢，这个频道呢停播了1年多。本来呢我也不想做了，但是呢，很多网友啊，还有我的病人呐，经常有人催更。现在呢总算有了空闲了，所以又可以继续做下去，也希望大家能支持。最近呢经常有患者问我，因为现在是一个等于是深秋了，是吧？快到冬天了，这个是一个干燥的季节，尤其是家里已经开始开了那个暖气了，所以呢就很干燥。就即使不是干燥的天气，有的人也总跟我说，一年四季总有人跟我说，说我每天口干舌燥，但是这个还有人甚至他咳嗽喘，但是去医院检查呢，什么都正常。所以这个事怎么办？我们怎么办？说也查不出病来，也没有药吃。这些人里边呢，有老人，也有老年人，也有小孩儿，当然也有这个中青年人，所有人都有这个都有这个感觉。而且呢，不仅是这个秋冬之交，春天有时候也会有，春天有时候也很干。因为呢查不出什么病，所以也没有什么药可吃，可是呢还真的很难受，怎么办呢？所以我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些通过饮食呢来改善的方法。这个方法呢我也告诉了很多的这个患者，大家都觉得挺好，所以呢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呢，大家要了解自己的这个为什么口干舌燥，为什么咳嗽气喘，是吧？其实这些呢，它都和肺有关系。中医认为呢，肺是一个非常娇柔的脏器，它很娇气，它喜欢凉，喜欢润，它不能热也不能燥，所以呢，要顺应肺的这个喜好，避免肺的厌恶。我为什么要说这些呢？就是因为我看到好多人呢，在媒体上呢，有的做的视频什么的，就讲秋冬要进补，而且普通的人呐，很多人对于进补的概念呢，就是永远停留在一些个燥热的补品上，这是肺呢最不喜欢的。那么我们怎么才能缓解肺燥引起的这个口干咽燥，还有这个咳喘？所以我今天呢就给大家介绍一些这个食物的方法。这个最主要的一个食物就是我以前呢做过一个关于银耳羹的一个视频，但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和那个类似，它叫小吊梨汤，这是北京的一个这个老北京的一个吃法。当然呢，如果你为了口味，你可以随便加这个加那个，你没有什么症状，你可以随便的加材料，因为我看视频上什么都有，加的五花八门，有的真漂亮。但是呢，你如果是为了治病，再加一些中药，那就不必了。有的人我有这咳嗽啊，我有这个我有那个，他要用中药去治他这个病。你比如你得了肺炎了，或者你得了支气管哮喘了，你怎么着了？你要加这中药，没必要。因为什么呀？因为普通人呐，你并不了解自己的身体，你不会辩证。另外呢，你也不真正的认识中药，中药用不好呢，会适得其反。这个时候呢，你就老老实实去看病，就是听医生的话，该让你吃什么药吃什么药。我只不过介绍的是一个普通的食品，所以呢，你别拿它当做一个治病的药。呃，我看到呢，有的视频当中呢，加上大枣、枸杞什么的，就也红红绿绿好看呐，但是这样呢，就抵消了润的作用。也有的加芦根呐、川贝呀、百合呀，很多中药加什么的都有。这些中药呢都有适应症和禁忌症，所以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随便用的，更不是健康人可以随便用的。所以就是一句话，我介绍这个，我就怕大家当药吃，它不是药，就是一个食物，普通的食物。我告诉大家的做法一定非常简单，食材简单，做法简单，所有的食材呢，这个都可以物尽其用，一点都没有浪费，适合所有人。如果你要按那个就是银耳羹这么做吧，有的时候吧，那银耳也不好吃了，都黏糊糊的了。但是你按小吊梨汤这么做，就都可以吃。如果你有，我还是这句话再提醒大家一遍，如果你真的有很严重的问题，你构成一个病了，医院给你一个诊断了，
这个时候呢，你一定要找医生，正规用药，系统治疗。食疗呢，只不过可能是一种辅助，是吧？也许连辅助都做不到，它就是一个食疗，就是一个这个对你有点有好处吧，没有好处吧，反正你吃的舒服点，也就是这样。今天呢，我给大家介绍这个小吊梨汤呢，它不光是它稍微有点作用，它还非常美味廉价，做起来省事儿。主要材料呢就是银耳、梨、冰糖、话梅。煮好的汤呢，沥出来以后呢，可以当饮品，比任何饮料都好喝。这个梨呢，挑出来呢，比罐头还好吃，比生吃也好吃。银耳控干水分以后呢，还可以非常炒一个非常美味的菜，因为这个我对这印象特深。以前我那个上研究生的时候啊，曾经在哈尔滨住过一段时间，他们那个食堂呢，就是冬天哈尔滨那时候没有什么菜，他们食堂特别爱卖那个拿肉片炒银耳，特别好吃，你试试。而且这个还跟比普通的还好吃是什么？如果你泡出来单独炒，它还不怎么样。这个呢，银耳有点酸甜，然后呢，它又这个再加上那肉片，哎呀，非常好吃。具体做法用量呢，在视频后边呢，我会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小视频来，你看一下，一看就都明白，很简单。但是呢，我还是要强调一点。别加其他作为养生的中药，没必要，真的别乱加。你只要不乱加，你就吃了肯定有好处没坏处。另外还有一个呢，这里边有一个话梅，这个话梅呢，如果你有痰是吧？如果你痰很多，不要加话梅了。但是加话梅呢，味道好一些。尤其适合什么？对干咳的人特别好，干咳的人效果特别好。第二个呢，我介绍一个小食材呢，就是萝卜饼。中医认为呢，肺气不是人都有气呀、血压什么的，精气神嘛，不是这个肺气呢，它是以降为顺，肺气一定要降，肺气不能升。像咳嗽喘就是肺气上逆了，是吧？所以要降肺气。所以呢，这个吃些萝卜呢，对于肺呢会有一些个帮助。其实这萝卜做法很多，怎么做都行。但是生吃太辣，我一般呢都做这个白萝卜丝汤面蒸饺啊，也特别好吃。还有萝卜丝汤啊也行，萝卜丝饼也行。其中呢，萝卜丝饼呢就是我经常做的，而且简单，手都不用沾面，而且一顿吃的量比较大，就吃的萝卜的量比较大。平常咱们吃萝卜吃不了那么多，因为它好吃啊，所以你可以吃很多。我用的呢一般都是白萝卜。其实理论上讲啊，什么萝卜都行，但是在我们这儿呢，白萝卜最便宜，别的萝卜，也质量也不好，也很难买到。白萝卜的质量很好，很便宜。注意的就是呢，别加过多的食材和调料。有的人呐，这个萝卜丝饼现在网上特别多，什么那个加辣椒啊，加葱啊，加姜啊，加那个五香粉呐、胡椒粉呐。有的人加这些是为了味道好，也有人呢是为了好看，花花绿绿，是吧？但是呢，如果你是肺气不好的人，你咽干口燥，你这个容易咳嗽，那么你就不要加这些东西，是吧？就是简单的这个，因为你加这些东西都是辛辣的东西，它就减少了这个萝卜该有的作用。原料呢就是白萝卜、鸡蛋和一点一点的面粉，很少的面粉，味道一点都不差，甚至于比加那些调料呢更好吃。后边呢，我就用这个视频给大家详细的介绍这两个食物的做法。看到我这个视频的朋友们呢，如果你们有什么需求，请你在评论区留言，我会根据大家的要求，比如你说啊，我有什么什么问题，我应该怎么办？我应该去哪看病？我应该怎么看病？挂什么号？或者是呢，你说我想了解一个什么，我总腰腿疼啊，你有什么病？你想得到一些相关的这个关于这个病的知识都行，我会给大家呢做一些个
这根据大家的需求呢，再做一些视频，也给我提供一些思路。其实我做视频的思路都来源于病人，病人来看病提什么问题了，哎，我赶快我就做一个视频。其实呢，我展示的这2个视频呢，在配方上呢都没有什么严格的要求，非常随便，就跟做这中国菜似的，少许啊，一点啊，就这个，多点少点没关系，它没有那么严格，所以呢，我不会很强调这个，因为你做出来都差不多。但是呢，我为了给大家一个标准，就是有人说的多是多少，少是多少，我这只不过就是一个举例，我给大家呢一个这个分量，这个分量呢只是参考，多点少点没关系，多多少都没关系，少多少都没关系，大概就行。你做1、2次以后，你心里就有数了。咱们先说这个小吊梨汤是吧？用银耳1朵，就是你别管它这个银耳这个多大多小，就1朵就行。这朵银耳呢是29克，梨呢是2个，这2个梨呢是560克，大点小点什么的都没关系，什么梨都行。我们这边的梨呢，主要就是这种中国的鸭梨，还有呢韩国的一种梨。这2种都可以，但是这个梨比较便宜，那个梨呢贵一点。其他的像那些个香梨就不合适了，太贵了。还有那个就是其他的，就类似于中国的那个烟台梨那种黏糊糊的，那个也不是太好。冰糖呢是26克，这是我们家人的口味。这个你们是根据自己的口味，可以多可以少都没关系，但是千万别用那种黄冰糖。这个银耳呢，你把这个背面朝上以后呢，然后呢往上浇水，浇水呢把它淋得稍微湿一些，然后呢再把它反过来泡，就是花那面啊让它冲上。然后泡到一半的时候呢，你再把它翻过来，翻过面的再泡，这样前后呢加一起呢泡2个小时一般就可以了。有的银耳呢比较放的时间长了，可能还要时间长一点。这样呢就泡的差不多了，泡好了。泡好了以后呢，你看看这个银耳的背面那边啊有好多裂纹，你经过水一泡呢，那裂纹就大了，稍微一掰它就掰开了。这样呢，我们把它掰成大块儿，这个呢一般呢掰成5、6块吧，或者6、7块都可以，把它掰成一个大点的块儿，好清洗啊，要不然那么大朵你怎么洗啊？非常好掰，因为它本身呢它就已经泡的都软了，都裂了。掰完以后呢，然后你就放里点面粉。然后我是放了，但是我那个视频找不着了，我就没法往里加了。这个是放完面粉，泡了10分钟到20分钟以后，然后再拿清水呢把它好好的洗，这时候就好洗了，这银耳也变得就更白了。这一部分必须得好好洗，因为这银耳真的不容易洗。然后呢，把那个黄的那个特别深黄的那些根儿啊，特别硬的地方啊，把那些地方呢。要切掉，都切掉以后呢，把这银耳呢切成稍微大点的块儿。这个稍微大点块儿是对于什么来说呢？就是对于这个银耳羹，银耳羹要剁得越碎越好，因为它要靠那个断面啊来出胶，是吧？这个不需要出胶。这个大点块呢也有什么好处？将来你炒的时候也好吃。梨呢，切的稍微块大一点，就像我这样的就行，不用削皮儿，就这样直接煮就行。这个时候呢，你找一个这个能煮东西的一个容器，我呢就是用一个煮粥的一个锅，因为我以前都是用那个什么，都是用砂锅，你也可以，你家里有慢炖锅呀什么的也可以，但是呢，我那个砂锅呢。最近给坏了，我还没去买，所以我为了赶做这个视频，就今天先用这个做，其实问题也不大。
那个把这个所有的材料都搁里，最后呢再搁2粒话梅，然后最后呢再加水。我这一锅东西呢，它加了水呢是2.2升，不要紧，水多点少点都没关系，你做1、2次就有经验了。先开大火把它煮开了，煮开以后呢，就变成最小的火，你能只要这火不关上，有一点点火就行，就让它那个有一点点咕嘟咕嘟咕嘟，有一点小气泡就可以了。煮3个小时，如果2个半小时有时候也可以，反正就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吧，有时候我就大概。煮好以后呢，就把这个分离开，这个汤这是用那个特别细的那种筛子，把它那个避出来，把这个汤避出来。然后呢，再把那个银耳啊，就是给避出来以后呢，就把银耳单独挑出来，把梨呢也单独挑出来，还有那个别忘了还有2个话梅，那个话梅特别好吃，煮完以后没有那么酸了，所以那话梅别扔了，也是可以吃的，就这样生着吃就行了。水呢可以凉着喝，也可以热着喝，都可以看你自己喜好。反正我是比较喜欢热的。然后下边呢就是这个银耳怎么办？这个银耳呢，就是你搁点油，也不用搁太多，搁一点油就行。然后呢，拿葱花炝锅，别搁姜，别搁什么乱七八糟的，就搁一点葱花就行。然后呢，就肉呢炒白了，这个肉呢得提前给它这个制嫩，是吧？这肉特别嫩，搁在这里必须得嫩，硬了不行。然后呢，肉一变色儿，就把银耳搁里炒2下，然后呢，搁点盐就行了，别的调料什么都不搁。下边呢，我就介绍一个这个萝卜丝饼，就是这样的普通的白萝卜，皮儿上有黑点儿，有什么把它弄干净就行了。然后呢，这个大小都没关系，其实和鸡蛋的比例和面的比例，一会儿我一边做你一边看，这个我真没称分量。洗干净了以后呢，把它擦成丝。萝卜丝里边呢放2勺盐，别等，别让它等，那杀出来的水太多了。然后呢，放完盐马上就用手抓，抓到它就是下汤了。这个时候呢，就把它攥干了，不要攥得特别干，普通的你攥攥它能出一些汤就行了，不用太干。然后呢，随便的切几刀，让它这个那个丝啊别太长了，好搅拌。萝卜丝里边呢打2个鸡蛋，搅拌均匀。搅匀以后呢，少量多次的加一点面粉，加一点都行。但是我没有那个量出来一共加了多少，我就是根据我的经验就往里加，加到什么程度呢？就说它没有稀水流出来了，都是黏黏糊糊的稠的就行了。你不能有那个水能看见。平锅里呢，放一点油，始终用中火，然后呢，把我们和好的这个糊糊这个东西呀，把它搁到这个平锅里面，什么形状都行，你要能弄得圆也行。我是做饭马马虎虎，我也没有弄得那么圆，然后反正吃起来是都一样的，把它平摊在锅里，不要弄一个大饼，一个大饼翻的时候很难，因为这个。萝卜呀，它和那个糊塌子是不一样的，它那糊塌子可以整个翻，就跟煎饼似的。但是这个东西呢，你弄大了，它整个翻比较难。像我们也不是专业的，也不会颠勺，所以呢，就只能这样一个一个小个的弄，吃起来也方便。好了，谢谢大家，今天呢这个视频呢就做到这儿了。
有什么问题呢？大家在评论区呢给我留言。